经活污水处理系统，污水由进水管进入化粪池，进行初步分解沉淀后到粗格栅渠，粗格栅将粗大悬浮物栏进入一体化污水处理设备，在设备内经过生化系统的消化菌及爆气系统导入的氧气及活性污泥充分接触，进行生化降解处理，降解后的污水进入沉淀池进行固液分离，部分污泥回流至厌氧池进行反消化，多余污泥排进污泥池进行污泥干化，沉淀池的清水流进清水池进行消毒，消毒后即排进河。Thank you.